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3月27日，欢迎收看本期的万维读报，我是 Cherry。美国总统川普26日晚间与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通电话，中美元首似乎已冰释前嫌。据中国官媒新华社报道，习近平详细介绍了中方的经验，也关心美国的情况发展。川普则表示，两国会紧密合作，并对中国做出的努力表示敬佩。在通话后，川普在推特上表示，刚刚与习近平主席进行了非常愉快的交谈，详细讨论了目前全世界关注的话题。中国已经经历了很多，并对此有了深刻的了解，我们正在紧密合作，非常敬佩。中国官媒新华网一反常态，在这次通话结束后抢先发出报道。报道称，习近平在通话中强调中美应该团结。他说，中美两国的部门和专家就国际形势、中美合作一直保持着沟通，中方愿意继续毫无保留地同美方分享信息和经验。习近平提到，中国一些省市和企业纷纷向美方提供物资救援。他表示，中方理解美方当前的困难处境，愿提供力所能及的支持。在通话中，习近平也强调，事件发生以来，中方始终本着公开、透明、负责任的态度，及时向世界通报信息，毫无保留地同各方分享经验，并尽自己所能为有需要的国家提供支持和援助。他希望双方共同努力，加强合作，发展不冲突、不对抗、相互尊重、合作共赢的关系。就中方的公开内容来看，双方并没有提及先前两国种种的针锋相对。此前，川普和一些美国官员曾不断批评中国信息不透明，中美官员也针对此事频频隔空交火。期间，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在推特上暗示美国军方是始作俑者，川普则反复以涉及中国的字眼描述，中美之间你来我往，互不相让，造成了两国外交关系的新紧张气氛。中国驱逐美国三大报纸的几乎所有美国记者之后，中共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近日在推特上再次就新闻自由发挑衅推文，结果被美国国务院发言人回呛，点破其基本逻辑错误。华春莹25日发推文说，美国三大媒体《华尔街日报》、《华盛顿邮报》以及《纽约时报》的公开信投错了地方，他们应该送给美国政府。当美国政府3月2日宣布驱逐60名中国记者时，是否有人发声？而美国国务院发言人摩根·奥塔格斯26日发推直接回复华春莹说，向中国共产党汇报的宣传机构是外国特工而不是记者。他还说，就连习总书记都说他们必须为党说话，他指的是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2016年视察官方媒体机构总部时发表的党媒信党讲话。这是近期中美外交部发言人的第四次公开隔空对峙。过去中共外交官很少出现这种自发的点名校正，但在这些年，中共高层一直在鼓励外交官为增强中共的话语权做出更大的努力。尤其是目前的全球事件发生后，中共外交部发言人更加偏好战狼式的强硬发言。随着中国驱逐美国三大报纸的几乎所有美国记者，对于是否驱逐被指主要从事间谍活动的在美中国媒体雇员，川普政府官员加强了讨论。该行动正在考虑之中，因为一些美国官员希望在一场围绕新闻机构的新冲突中报复中国，而且双方的敌意使这场冲突愈演愈烈。多年来，一些美国情报官员一直在推动驱逐中共媒体机构的雇员，他们说这些人的主要工作是提交情报报告。中共政府本月突然宣布将驱逐几乎所有为《纽约时报》、《华盛顿邮报》和《华尔街日报》在中国大陆报道的美国籍记者，令这些官员们看到了一个强有力的理由。中共当局还要求这些机构以及《美国之音》和《时代》杂志提供有关员工、预算、资产和其他运营细节的信息。美国官员认为，这在两个超级大国日益激烈的战略竞争中，中共的官方媒体是一个强有力的威胁。这既是他们在世界各地用假消息发起宣传战，也因为他们有能力为情报人员提供掩护。白宫表示，川普总统3月26日签署了由参众两院通过的2019年台湾盟邦国际保障与强化倡议法，此举将协助台湾巩固邦交。中国政府在27日指责美国，称这阻碍了其他国家与北京发展正常的关系。北京当局声称对台湾拥有主权。简称台北法案的2019年台湾盟邦国际保障与强化倡议法，呼吁美国行政部门对于采取行为伤害台湾安全或繁荣的国
家，美方应考虑改变与其经济安全及外交接触。反之，对于明显增强或升级与台湾关系的国家，美方应考虑增加与其在上述领域的接触。此外，新法呼吁美国利用影响力或其他工具支持台湾成为不以主权国家为参与资格的国际组织会员，并在其他适当组织中取得观察员身份。他也鼓励美国贸易代表署寻求机会进一步增强美台双边经贸关系。这也是继台湾旅行法于2018年3月生效后，另一个以台湾为名的法案正式成为美国国内法。据路透报道，中共外交部发言人耿爽在27日的例行新闻发布会上说，中国谴责美国通过了加强台湾国际参与的台湾法案后，将阻碍北京政府与其他国家之间发展正常关系。耿爽因而敦促美国不要干预中国事务，可是这一说法似乎并不被台湾民众所认同。据台湾陆委会26日公布例行民调结果显示，民众认为中共政府对台湾政府与民众不友善态度分别升至近15年来的新高，更有高达90%以上的民众不赞成北京一国两制主张，另有80%以上的民众反对中共武力威胁台湾。根据调查数据，89.3%的民众反对中共对台武力威胁，80.1%的民众反对中共连续夺取台湾邦交国，阻碍台湾参与国际等行径。民调也显示，89.3%的受访民众不赞成中共提出的一国两制主张，相较于今年一月北京提出习五条后的75.4%的数据，已上升了13.9个百分点。在两岸关系方面，主张维持现状的民众仍占84.4%，89.3%的民众支持台湾的未来及两岸关系发展要由台湾2300万人决定。对于中共政府对台湾政府的态度，69.4%的民众认为不友善；对大陆政府对台湾人民的态度，54.6%的民众认为不友善。原定于4月15日的中国最大展会广交会本周确定无法按时举办。几天前，中共高层称要准备举行，但广东省日前突然宣布延期。大陆出口企业正遭受停工和需求下降的多重打击，有外贸企业订单数量断崖下跌，甚至为零，多家企业关闭停产，遣散员工。广交会是大陆规模最大的外贸展，也被称为是中国的外贸晴雨表。就在3月10日，中共国务院总理李克强仍称要做好筹办春季广交会的准备工作，但就在不到两周后，广东官方突然对外宣布，第127届广交会将延后。广东政府发布延期消息的3天后，中共商务部26日通过网上新闻发布会确认了这一消息，并称要求国家及经济技术开发区着力引进外资大项目和重点企业。广交会延期对大陆外贸业务以至大陆经济来说是雪上加霜。大陆多家外贸企业表示，如不能按原计划参加展会，将更难接到海外新订单。长春一家纺织服装公司的负责人说，该公司每年的几乎所有出口订单都来自广交会。近日，中国多家外贸企业宣告裁员、关停结业。据新浪财经3月26日报道，网上流传的一张东莞金度表业有限公司公告称，因最大的客户美国保利取消订单，公司面临随时关停的风险，不得不宣告放假3个月，公司接受全体员工辞职，即辞即走，不扣除待通知金。之前已有温州市太阳神鞋业发布紧急通知，从4月1日起全体放假至5月30日，鼓励员工自谋出路。此外，东莞范达玩具公司宣布倒闭并遣散员工。网上流传的一个视频显示，在一个疑似制衣车间，工人们纷纷穿上衣服准备撤离。拍摄者说，放假了，干不了1个月的活，现在要放3个月，这以后咋整？澳洲广播公司网站25日引述经济学家的话警告，中国出口已经出现问题，中国经济的恢复存在不确定性，持续的状况仍令市场存在很大的变数。另据大陆媒体消息，在未来几个月内，大陆的外贸企业都持续会受到订单减少、出口下滑的困扰。据路透社引述知情人士透露，美国政府的高级官员已同意采取新的措施，以限制全球向中国电信巨头华为供应芯片，尚不清楚美国总统川普是否会批准该计划。目前，中美两国的针锋相对已经出现在各个领域。据路透社3月26日报道，根据提议的规则变更，使用美国芯片制造设备的外国公司需要先获得美国的许可，才能向华为供应某些芯片。华为2019年被美国列入黑名单，其供应商受到限制。
消息人士称，数个相关机构的美国官员25日已经会面，并就修改外国直接产品规定达成一致。该规定要求外国一些使用美国技术或软件制造的产品接受美国法规的约束。出席者相信，来自包括美国国家安全委员会、国务院、国防部、能源部、商务部的高级官员。其中一位消息人士说，这项规则变更是为了阻止台积电销售芯片给华为。台积电是供货给华为旗下海思半导体的大型芯片制造商，也是全球最大的晶圆代工厂工厂。报道提到，目前还不清楚总统川普是否会批准这项规则变更，他2月时似乎反对此提案，但消息来源表示，若此案完成程序，将给华为及台积电造成打击，对美国企业也造成损失。华为对此不予置评，台积电则表达无法回答假设性的问题，也不评论任何个别客户。美国称，华为的设备可能被北京方面用来在全球进行间谍活动，华为已经多次否认这种说法。曾因熊抱央视女主持爆红的陕西贪官齐玉江有了新的消息。据陕西省人民检察院26日消息，日前陕西省延安市人大常委会原副主任齐玉江涉嫌受贿罪一案，经陕西省人民检察院指定管辖，由商洛市人民检察院向商洛市中级人民法院提起公诉。检方指控齐玉江在担任延安市宝塔区委常委、常委副区长、副书记、代区长、区长、志丹县委书记、宝塔区委书记、延安市人大常委会副主任期间涉贪数额特别巨大，以受贿罪追究其刑事责任。据此前媒体报道，齐玉江在任职志丹县县委书记期间，曾因熊抱女主持人而引发争议。2010年12月25日，陕西省延安市志丹县有一场小型的文艺演出，中国央视女主持人管彤受邀担任现场主持。据媒体报道，当晚齐玉江走上演出舞台，对管彤说：“你特别的俊，特别的白，特别美，在座了能不能抱一下”的询问后，齐玉江紧接着给管彤来了一个熊抱，女主持人则一脸的紧张。事发后，齐玉江雷人的言语举止引发了网民的热议。当地就此事回应媒体采访时表示，齐玉江确实夸赞了女主持人漂亮，而热情拥抱女主持人体现的是热情，也是欢迎主持人来到他们小县城主持节目。公开资料显示，齐玉江1958年2月生，陕西子城人，陕西省委党校大学学历。齐还是一名作家，1978年就开始发表作品，2006年加入中国作家协会。他长期在延安工作，曾先后在延安地区畜牧局、延安市宝塔区委常委、副区长、区委副书记、区长等职。2006年6月，齐玉江任中共志丹县委书记。2012年3月，任延安市人大常委会副主任，直到2018年3月退休。2019年5月，齐玉江被查。好了，以上是本期万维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右下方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好消息，万维 TV 会员网站已经开通了，成为万维 TV 的银牌会员，您可以浏览万维 TV 节目的纯音频版及文字版，帮您节省更多的流量。而成为万维 TV 的金牌会员，除了音频和文字外，您还可以拥有更多的选择，有我们特别为会员录制的专属视频节目，更有万维 TV 主播的后台花絮哦。请点击视频下面的内容简介，有加入会员的链接。还在等什么？赶紧成为万维 TV 的会员吧！